Hello， 我们是 Game 朋友们，大家好。有一阵子 Alan 没有跟大家分享手机的，虽然之前呢，我们影片常常分享这些 iPhone 的开箱，但是呢，事实上我本人是 Android 跟 iOS 的双栖玩家。前一阵子我刚到日本的时候，我一个不小心把我的手机弄丢在巴士上面，那结果呢，我的包包里面呢还有带一只 Android 手机可以使用，而且呢，不只是我，像我小儿子呢，现在才高一，我也没有让他拿 iPhone， 而是选一只还不错的 Android 手机给他用。所以呢，你可能会像我这样的情况，不管自己要用或者是买给年长的父母或者是小孩子，他们也不需要用到太贵的手机。那么今天呢，我想来跟大家分享一款2024年一开始规格就相当不错、平价又旗舰的手机。就是我手上这一款的 Redmi Note 13 Pro Plus 5G。 今年的 Redmi Note 13 Pro 系列呢，算是拥有旗舰级的手机全方位的效能，但是在价格上呢，也非常的超值，算是会跌破你的眼镜。最后我们再来告诉大家这款手机到底要多少钱。首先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款手机到底有哪些特别的地方吧。今年全新的 Redmi Note 13 Pro 5G 系列呢，分别有 Redmi Note 13 Pro Plus 5G 还有它的 Note 13 Pro 5G。 那这两个最主要的差异是在 Note 13 Pro Plus 5G 呢，它使用的是 6.67 寸的 Crystal Race AMOLED 的窄边框曲面萤幕，这也是红米系列首次在 Note 手机上面使用曲面萤幕。在表面萤幕的材质上，红米的 Note 13 Pro 采用的是康宁大猩猩的玻璃，而且还加上了 IP68 防尘防水等级，耐摔坚固外呢还不怕进水，而且呢下雨天呢也不用担心。那根据我们的实测呢，即使在手机掉落到水中或者像在雨天中拍照的话，其实也不用担心手机会故障。在萤幕解析度方面呢，提供的是 1.5K 的 2712×1220 的分辨率哦。它本身呢支援是 120Hz 的萤幕更新，以及 DCI-P3 的显示能力。那么也是因为 AMOLED 的萤幕呢，所以呢画面对比度呢可以来到500万比1。那么在全黑的情况下看 HDR 的电影也能够一个非常优异的表现。那我手上这一款呢就是 Note 13 Pro Plus 5G。 那在颜色部分呢，它有三个颜色，分别是午夜黑、月光白还有极光紫。我手上这款呢就是极光紫，而且是这次的主打色。那尺寸呢，它是 161.4×74.2 再乘以 8.9 毫米，重量呢则是 205.5 公克。那相机的部分呢，这次不管是 Note 13 Pro Plus 5G 或者是 Note 13 Pro 5G， 它都是采用全新两亿画素的主镜头，它搭载是 Samsung 的 ISOCELL 的 HP3 的感光元件。而这一颗感光元件其实在之前就已经有不少旗舰型手机上面都搭载了，那这次搭载的 Note 13 Pro 5G 的两款手机上面呢，可以算是一种旗舰级的功能。因为它拥有 1.65 的大光圈，还有 OIS 的光学防走振的功能，能够进行16:1像素合并的功能，让像素的单位面积可以达到 2.24μm。 那么在拍摄呢，从1倍、2倍到4倍的照片之下呢，都不会让照片品质有衰减，是不是那个画面呈现的细度都差不多？因为其实透过16:1像素合并的方式拍摄下来，照片解析度都是接近1200万画素左右，才会让拍摄的4倍照片放大看，画质一样不会失真。另外还搭配了800万像素 f2.2 光圈的超广角镜头，还有200万像素 f2.4 的光圈微距镜头 ，Note 13 Pro Plus 5G 独有的 Smart ISO Pro 和全链路的 P3 色域，让照片成像呢颜色呢比起传统 sRGB 呢更加精准丰富。我跟你们说，我为什么安卓手机很少在讲这个自拍，或者因为我非常讨厌手机它会自动美颜。各位应该都知道，我以前开箱过非常多的安卓手机，我每次都在抱怨那个手机厂商，他给你强制美颜，然后你把美颜关掉呢，其实还在美颜。对，但是我发现这一款的自拍，很接近真实，真的不骗你们。我现在把这个磨皮全部都关掉，就是无美肌，我的脸不会被美白，这个才是重点。哇，我喜欢这个自拍镜头，对，够真实，这个就是真实的自己，一模一样。Redmi Note 13 Pro Plus 5G 呢，不仅功能强大，还可以提供独特的胶卷滤镜和定制画框的功能。那么这款底片机质感的滤镜，让你可以选择多种拍照风格哦，并且呢搭配个性化的画框设计，当你的照片上传到社群媒体的时候，一定会让你的作品更加突出，与众不同。最后在规格上面呢，这两台的处理器分别采用的是联发科的天玑7200 Ultra 及高通的 Snapdragon 的 7S Gen 2处理器，
现在其实不要大家看到联发科就觉得是不是 3D 效能一定会跑出高通，那其实现在联发科呢也都采用台积电的4奈米制程的技术，而且这一次呢天玑7200 Ultra 采用的是 LPDDR5 以及 Ultra 3.1 的速度规格，它搭载了 12G 的 RAM 还有 512G 的 ROM， 所以呢不管你是在玩游戏或者是在下载电影来看，空间都相当足够了。那么现在呢，我们这边马上来告诉大家这两台手机它的跑分数值。其实可以很明显的发现，现在即使是在次级件的处理器效能上面呢，那联发科的处理器基本上都是跑赢高通的处理器。所以不管是在一般手机的日常生活运用上，或者是一次开了很多的程式来说，对于 Note 13 Pro Plus 5G 或者是 Note 13 Pro 5G 来说，都是相当轻而易举。这是两台 Redmi Note 13 Pro 5G 系列手机，其实呢在规格上呢还是有些差异啊，最主要刚刚说的曲面萤幕只有 Note 13 Pro Plus 5G 有，而且我喜欢像这种曲面萤幕，它整个全画面的时候很漂亮，它就是完全就像窄边框啊，然后再来就是它没有刘海，这是很大很重要的。那 Note 13 Pro 5G 呢使用的是一般 6.67 寸的平面萤幕，但是不管是解析度或者是颜色表现上都跟 Redmi Note 13 Pro 5G 一样哦。另外呢两台手机采用的电池容量也不同， Note 13 Pro Plus 提供的是5000毫安时的电池容量，而且拥有最高的120瓦 Hypercharge 的极速充电，最快可以在19分钟内充满至 100%。 那么 Note 13 Pro 5G 则是提供67瓦的超级快充，而且有5100毫安时的电池容量。我们建议如果在意充电速度的朋友们直接升级到最高的 Note 13 Pro Plus 5G 会比较好。好，大家以为我们今天的开箱影片要结束了吗？还没有，其实今年呢跟 Redmi Note 13 Pro 5G 系列一起推出了还有一款穿戴装置，就是我手上的这一款 Redmi Watch 4。重点是这样子的穿戴装置价格居然只要2195元啊。这次全新推出的 Redmi Watch 4呢，首次采用了这铝合金外框还有不锈钢的表冠，而且还有快拆表带的规格，萤幕呢也是采用 1.97 寸的 OLED 萤幕哦。那主打的特色呢是包含全天候的健康侦测还有自动侦测血氧，重点是支援全天候的健康侦测功能哦。 Redmi Watch 4的电池功能也能够使用长达20天以上的续航能力，待机时间呢如果使用的是 AOD 的模式呢可以长达10天，比较上一代的续航力还要更久。平常除了开启全天候侦测记录我每一天起床上下班走路还有去健身房运动的时候，我几乎都是使用一个礼拜上才需要再充电。那么另外也可以透过 Watch 4来操作手机播放音乐，整体从手机到穿戴装置上的装置适配性都非常好，贯彻小米一系列的生态圈环境。所以呢这一次呢 Watch 4呢也建议大家可以跟着 Redmi Note 13 Pro 5G 系列的手机一起入手。最后我们要跟大家分享这一次 Note 13 Pro 5G 系列的价格，大家觉得你想要用多少钱的价格入手呢？那毕竟呢拥有2亿画素的镜头，联发科天玑7200 Ultra 的次旗舰处理器，以及120瓦的超级快充速度，另外还有旗舰等级的曲面萤幕，还有 IP68 的防水防尘的设计，我觉得没有个20000块应该买不到这样的手机吧。 Redmi Note 13 Pro Plus 5G 竟然只要12999元啊，而且呢 Redmi Note 13 Pro 5G 呢也只要9999元，重点是上市期间呢还有更多其他优惠，像是呢额外送你 YouTube Premium 免费试用2个月，另外呢还有 Live TV 的电视套餐30天及超值影音服务，如果你是学生购买的话呢还可以享受学生价95折，小米官网呢或小米之家购买了能够独享购机登录 IMEI 赠送100元现金券，或者是参与旧换新手机加码1000元回收金哦。那么对于这样的价格来说，比起市场上同等级的手机来看算是相当有竞争力的一款手机啊。那如果你是轻量的手机使用者玩家的话，其实不到万元的 Note 13 Pro 5G 就相当够用了，但是如果你觉得你要常常玩游戏的需求，或者对于手机的萤幕品质啊握感啊非常挑剔的玩家，甚至常常要能够快充让你在19分钟就能够充饱电带出门的话，那只要再贴个3000元就可以入手 Redmi Note 13 Pro Plus 5G， 这也是相当不错的选择。所以呢我们今年呢算是推荐给大家，如果你在年前有打算换手机的朋友，可以考虑一下今年的 Redmi Note 13 Pro 5G 系列的手机。
那么这次的开箱呢，也是我们从以前到现在开箱比较少有机会开箱这种，价格呢又平易近人，但是呢它的速度的规格呢接近于旗舰级的机种，而且呢画面呢又那么漂亮，所以呢我觉得呢这款手机呢，如果大家想要更换，或者是说对于现在手上安卓手机觉得已经想要更换一个新的，想要尝试一个不同的品牌，我会推荐给大家红米这款手机，各位可以试试看啊。最主要是价格真的是很便宜了，买的时候也不太会心疼，对不对？那尤其是如果家里有长辈或者是家里有小孩子，各位想要给他们用好一点手机，但是呢又不想要在价格上面呢太琢磨，我觉得这是非常好入手的。那么我把影片的这个整个内容的细节啊，还有规格啊，连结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各位朋友们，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那大家如果对这一款手机呢有什么想法，可以在底下留言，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来讨论。那我们今天影片先到这地方，我们下一集开箱见，各位，拜拜。